我们在做雾化。哎呀，钱。气好难吃啊！啥？这个气好难闻啊！没办法，要张开嘴巴，累了别做深呼吸了，张开嘴巴。从小到大还没吸过这玩意儿呢，明明也没有，这是第一次。这都烫着了。雾化做好了，然后药也开上了，又重新调药了。开始我是说雾化了，然后再打上针。医生说的是能不打针就尽量不打针。然后我来的也比较晚嘛，然后他说得3、4个小时，然后我就说明天吧，看明天的效果吧。医生也是跟我说看明天的效果，效果不好了就打，效果不好了就不打。反正总感觉医生不想打针了。哎，闪灯了，不能再跑了。我们家的明明应该是属于那种慢性咳了吧，医生都说不用开药，因为他确实表现挺好的，就是在那里一声没咳，然后佳佳是咳咳咳，然后医生就不给他开药，然后我就说开上吧，我说好的就是一声都不会咳。我们家明明是咳的呀，一天能咳个早上到晚上就是24小时能咳10次左右。因为它已经是慢性的了。现在晚上了，做饭啊，这是油麦菜，这是辣椒，这是牛肉，就是我已经好了，然后我感觉我得吃点肉了，这段时间一直在吃青菜。等会老公也回来了，辣椒倒进去了。妈呀！赶紧吃，给我带着串串。哎，我这是好了呢，还是没好呢？把锅洗了好几遍啊！现在炒这个油麦菜，还真不少，真够辣。菜炒好了，一个荤的，一个素的。等一会儿都不知道咋弄，因为今天老公回来的还挺早的，然后可以一块吃饭了。除了来西宁的第一天一块吃饭，然后就孩子一直不是不舒服，我也不舒服，然后都一块没吃过。然后今天是第2次，来了这么多天第2次一块吃。等会儿咋弄？怕小孩要吃。菜已经炒好了，端上桌了，他们在那吃。然后这个诱惑力太大了，我得躲在这里吃。这么多天我也没咋吃肉啊，没咋吃，然后辣的也没有吃。哇！啊，辣的真多。大家好，我是圆圆。昨天晚上不是吃了那么多油炸串嘛，那么辣，那么油，还是油炸的。今天没事啊，看声音很洪亮，好啦好啦。我也不知道我为什么恢复的如此之快。小孩的话，昨天晚上不是下午嘛，调了药后。感觉好，我感觉好多了，没昨天咳得厉害。但是我老公怪我老是去那家，都去了好几趟了，都不见效果，然后还要去。然后他不是从小在这边长大的嘛，然后他就问了他身边的朋友吧，然后给我推荐了一家，
然后我告诉他，这个咳嗽是有一个过程的，这才几天啊，5、6天有了，7、8天，我说得有个过程才会好的。然后昨天的医生给我开的是3天的药，我想着这3天的药吃完吧，吃完效果就是没有看到进步的话，然后我就去他那家医院吧。昨天我以为我吃完那个嗓子会不行，结果今天可好了。西宁昨天晚上下雪了，现在楼下白白的一片啊，带你们看一下，看雪，到处都是白白的。今天早上10点钟的时候还在飘，这雪不是太大。